后的第一件事就是花光所有积蓄给烈士英魂烧了100万个纸汉堡。可当所有人都以为我疯了的时候，我却又变卖房产烧了200万个纸机枪下去。只因恐怖末世即将降临，诡异横行，人类将沦为最弱小的存在，只有祭拜过亡灵的人才能得到庇护。而前世末世降临时，我不仅囤积大量物资，还有爷爷奶奶的亡灵保护，本以为能在末世安全的生活，谁知却被男友和闺蜜联合陷害。他们为了能独占物资，竟将我从108楼丢下去喂养诡异。再次睁眼，我回到了末世来临的2个月前。此时闺蜜柳如烟正在我面前循循善诱。婉婉，反正你爷爷奶奶都去世了，房子空着不如给我住，我还能帮你打扫卫生呀。我没有理会那张虚伪假笑的脸，看了一眼手机时间，12月5日，这是爷爷奶奶去世后的第4天。而前世这天我正沉浸在悲伤中，闺蜜却连哄带骗的把爷爷奶奶留给我的房产骗走了。婉婉，你怎么不说话？你如果答应的话，我这就搬进去了。我压下所有恨意看向柳如烟，所以你打算多少钱买？闻言柳如烟吓了一跳。婉婉，你误会了，我是去帮你看管房子，什么买不买的？男朋友林昭也在一旁帮腔。对呀，婉婉，柳如烟好心帮你看管房子，你怎么能说卖呢？说罢她自信地拍拍胸脯，我做主了，那套房子就给如烟去住，我则委屈一点就住你现在这套。看着这对贱人我一阵恶心，瓜分我财产的想法都不背人了。你们来的不巧，我这2套房子已经600万卖出去了。闻言林昭急了，不能卖呀，婉婉，这2套房可都是你从小住到大的，卖了多可惜。我摆摆手，满脸丧气，我打算回老家，爷爷奶奶已经去世了，这里也没必要留了。林昭皱眉，难道你不想跟我在一起了吗？我们都说好了过段时间就结婚，你是不是外面有人了？我看着林昭的脸无语至极，我双手一摊打断他对我的洗脑，你要是非要这么想，那我也没办法。其实他们早就得到了消息，我们这片房子要拆迁，赔付款远远不止600万。见我打定了主意，柳如烟改了口，这样吧，婉婉，既然你决定要卖，那不如卖给我吧，都是自家姐妹，你便宜点，550万怎么样？谁知林昭不赞同道，你们这么多年的情分就值50万吗？你这房子都住了这么多年了，我看也就值400万。我没理2人，我已经跟别人签约，违约还要有违约金呢，你们不必为难了。说完我提起包就想走，果然不出所料，刚走2步身后就传来柳如烟咬牙切齿的声音，好，先去过户，3天后给你打钱。见状我几乎要笑出声了，不行，你真心想要的话，带着现金和违约金去售楼处，我们直接办手续，不然我就直接卖给别人了。说完进卧室拿上房本，留下发懵的2个人直接转身离开。而面对巨额的拆迁款，柳如烟只能默默接受。很快过户汇款全办完后，肉疼的林昭立马摊牌，只见他一把将柳如烟搂在怀中，对我嘲讽，你以为拿了区区600万就了不起吗？实话告诉你，这里马上就要拆迁，你不会以为我真的喜欢你吧？其实我早就和如烟在一起了。而柳如烟小鸟依人的趴在林昭怀里，湿漉漉的大眼睛看着我，婉婉，我和昭哥哥是真心相爱的，你不要生气好不好？我强忍住不笑，那就祝你们幸福喽。转身我用最快的速度回了家，接着找了搬家公司把2套房子里所有东西全部搬走。市区是诡异末世降临后最先沦陷的城市之一，肯定是不能待了，更何况还要抓紧置办祭品。祭拜亡灵的香火很多，却也不是什么香火都有用的。前世奶奶告诉我，我给她烧了那么多东西，只有一开始烧的五花肉她收到了，而且色香味俱全，吃了一次法力大增，其他鬼都羡慕坏了。而五花肉是在老家一个不起眼的小纸扎铺买的，店主是个20多岁的少年，周围的货架上摆着栩栩如生的纸扎祭品，比上次来的时候丰盛了不少。我指着汉堡问道，这个多少钱？少年笑眯眯，10块，我这店里的可都是货真价实的吃的，你烧下去保管你先人吃了高兴。闻言我不禁瞪大双眼，这价格快赶上进口汉堡了，但末世里这种东西就是保命的，花再多钱也不为过。行，那就先给我来100万的。好，少年欢快的准备去拿货，可忽然身体却猛地顿住。多少？我笑眯眯再次开口，你这货架上的货给我配100万的。少年咽了一口口水，趴在我耳边问，你有病吧？买那么多纸扎干什么？我无辜的眨眨眼，我只是想让我的先人吃好一点。谁知少年却是摇摇头，如果你是来进货的话就请回吧，我这里的东西不能拿去2次销售。见状我连忙解释，对天发誓，我都是烧给自家先人的，你要是不相信，等回头我亲自烧给你看。最终少年发了难，说是这么大订单要和阿爹阿祖请示，便带着我回了家。而我从一路的交流中得知，纸扎是他们一家祖传的手艺，制作时不仅要用祖传柳河的水，还要用朱砂在纸上画上符咒，最后更是要请神明赐福3天3夜，过程极为繁琐，效率也远远比不上现在的工厂印刷，因此年轻人们纷纷外出打工，至今也只有他们一家还在做这个。说话间不知不觉便抵达了村子，阿爹阿祖，我带一个土大款回来了，这位姐姐要100万的纸扎。在院里编篮子的老人惊讶抬头，你说要多少纸扎？一旁的中年大叔看怪物一样看着我，我的个乖乖女娃，你是要把你先人喂成熊啊？闻言我再次开口，其实也不是100万，是1000万。话落扑通一声传来，中年大叔被惊得一屁股坐在地上，我不紧不慢地重复，这100万是定金，等你们做好之后我会再付900万的尾款。白发的老人目光如炬，你要这么多纸扎干什么？我毫不隐瞒，目光坚定地开口，烧给烈士陵园。前世在诡异们都丧失理智的之际，烈士陵园的诡异们不仅没有到处吃人，反而奋力保护村子里的人，最后甚至有10万军士联合起来想要攻城夺回阵地，可诡异实在强大，他们最终失败了。这次我烧的冥币和祭品在阴间价值100亿，这样的事情不会再发生了。而此时中年大叔激动的脸颊都红了，快让村里的孩子们都动起来，这个单我们接了。一旁的纸扎店老板也开口道，爸，有了这些钱，咱们村子里所有的孩子都可以回来了。白发老人准神看向我，既然是给烈士
氏陵园烧的我们只收一半就行，不需要你付那么多钱。我笑眯眯地说，不用降价，您给我双倍的纸扎就好了，在下个月25号之前您能做多少我就要多少。随后我直接把100万转给纸扎店老板，谈妥签约之后我就回了自家老房子，紧接着联系好装修公司，好说歹说让他们给我弄来几扇雷击木做的木门，因为前世诡异多种多样，其中幽灵类的诡异最怕这些。木门并不是给我住的房子安装的，而是我早就准备好的秘密基地——青城山防空洞。这个防空洞已经废弃多年，年轻一辈几乎没人知道。防空洞有半个足球场大，坐落在青城山底下，而门口就是烈士陵园，可谓是诡异末世求生的绝佳地点。接下来几天紧锣密鼓的装修和采集物资，我在网上买了200块大号太阳能板和蓄电池组，又买来几百袋的真空好保存的食物。而因末世后终年不见阳光，前世阴冷的空气熬死了不少人，我又准备了各种药品和保暖的服装跟炭火。忙活了一晚上，纸扎店老板突然打来电话：许小姐你好，你要的100万纸扎已经做好了，明天过来看看吧。我答应后挂了电话，不料手机又响了起来，一接通那边就传来林昭的怒吼：徐婉婉你想死吗？居然把所有的家具都搬走了。柳如烟的哭声也随之传来：婉婉，我知道你嫉恨我，可是你把床都带走了，要我们怎么住啊？闻言我冷笑道：你们两个在一起难道还要睡我的床不成？那也太恶心了吧。突然林昭一把抢过手机：我告诉你，你老家那里爆发病毒了，你要是识相就赶紧带着家具滚回来，我们还能给你个地方住，否则你别怪我们不管你的死活。而我只是笑了笑挂掉了电话，看样子600万已经掏光了他们的积蓄，连张床都买不起了。不过林昭的话给了我提示，前世虽然市区最先沦陷，可是老家这里才是最先爆发病毒的地方，只不过因为是落后的革命区，才导致零星的病毒当时没能引起注意，这给了我惊醒，要加快收集物资的速度了。于是没等天亮，我就急匆匆赶到了曾家村。上次来的时候这里还是一副荒凉景象，现在已经大不同了，整个村子的空地都被摆上了长桌，年轻人都在紧锣密鼓的做纸扎。见到我来，中年大叔敲了敲铜锣：孩子们快过来快过来，跟大老板问好。人们顿时站起来分开了一条路，异口同声的鞠躬：大老板好，我受宠若惊。这是干什么呀？不用这么大的阵仗。而此时白发老人擦了一把头上的汗，带着感激的目光：多亏了姑娘你呀，市区爆发了病毒，听说死了不少人，多亏了你下了订单，我们把孩子们都喊了来，这才逃过一劫。是呢，我同学被困在市区，听说市里爆发了病毒，中毒之后直接就没气了，我们班就我一个提前回来才没事。我看着他们后怕的表情，心扑通扑通跳起来，看来得抓紧把纸扎烧了，给我看看你们做的纸扎吧。随后中年大叔带我来到后面的空地，见状我倒吸一口凉气，只见分门别类的纸扎拔地而起，顶天立地的伫立着。老爷子说了，给您做200万的货，这些纸扎您写上先人的名字，烧香之后焚烧他们就能收到。紧接着大叔又向我展示了2个新建的熔炉，到时候就地烧掉就行，还说用这个烧火旺。我叹为观止，看得出来这些老实巴交的村民拿钱拿得实在不安稳，所以处处想做到最好。为此我让他们把家里长辈先人的名字记下来，我们回头给烈士们烧纸的时候给他们也烧一点，就当积攒福气了。你们继续做，过段时间一起烧。看完纸扎回家时，装修公司的老板已经带着工人在门外等着了。为提高效率，我出了3倍价钱，半天时间就把全屋的门窗都换成了最高级别的合金装备，围墙都围上了防护电网，高高的钢针防止翻墙，最后再加周围500米都安装了针孔摄像头，整个老房子坚如磐石。然而在紧锣密鼓的筹备中，日子很快过去，我把装修公司定做的木门装在了防空洞的铁门后面，诡异不会穿墙，有了这扇门，防空洞就是最安全的居所。我最后一次赶到曾家村的时候，上次那小山一般的纸扎又多了1倍。这几天天气反常连日阴雨，空气都湿漉漉的阴冷无比，为了防止雨水打湿纸扎，众人用白色的透明薄膜覆盖住纸扎。白发老人戴着白色的礼仪帽子，曾家村的男男女女都穿上了祭祀才会穿的麻衣华服。见我赶来，大叔笑着把一张黄纸交在我手里，这是烈士陵园和你的爷爷奶奶的名字，我们的先人名字也都写在上面了，把这些都贴在纸扎上，然后烧掉就行了。随后我将海量的纸扎投入熔炉，烟灰在空中升腾起来，形成黝黑的云雾。我还在思考这么大量的烧纸会不会污染空气，只见空中的烟雾翻腾着往烈士陵园飘去。见状我心潮翻涌，默念着祖先保佑，看着火光里的纸扎，冥冥之中仿佛看见爷爷奶奶的手按在我的肩膀上，熟悉到令人心碎。回头看去，爷爷奶奶的幻觉消失，刚好对上了纸扎店老板清明的眼睛。别难过，他们都收到了你的心意。随着大量的纸扎投入熔炉，空气中阴冷的寒气被驱散了很多。此时这些纸扎足足烧了3天3夜，之后又烧了3天3夜，可在7天之后再烧，明显烧得慢了些，甚至连火都打不着。可是纸扎还剩下多一半。见状，纸扎店老板说这是一下子烧得太多，先人吃不下了。我大惊失色，烈士陵园这么多烈士饭量就这么点了。然而眼看时间来不及，我干脆把自己的名字和生辰八字写上贴在了纸扎上。见状，曾大叔咦了一声，怪了，这么多年我头一次见到给活人烧纸扎能烧着的。可我却心中一震，呼啦啦的火燎原而起，天再次黑了下来。不远处天空笼罩了一阵黑云，老爷子皱眉，幸好赶着烧完了。这几天天气反复无常，看来要下大雨了。之后这些天我反复告诉曾家村的人市里爆发了病毒，这几天千万不要出门，也给这段时间认识的人都转发了病毒传染的新闻。大部分人都感谢了我的提醒。眼看着时间一点一滴流逝，末世前一晚，我关闭了所有门窗电子设备，安静坐在了放物资的安全小房间里，等候命运的审判。随后伴随着一道惊雷撕破天际，接着是倾盆下的巨大雨声，仿佛整个天都塌了，黑色笼罩着大地，一个个黑色影子从水洼里挣脱浮出。诡异复苏了，淫鬼是最先复苏的诡异，他们极具迷惑性，可以幻化成人心中亲人的模样。在末世之初就嘎了1/3的普通人。我静静凝视着淫鬼的动静，幸好这种诡异虽然防不胜防，但是一旦雨停了就会消失。而与此同时，微信里躺着柳如烟和林昭对我的叫骂。柳如烟炫耀似的发来几张他们吃火锅的照片，从照片看，因为家被我搬空，他们没办法住，只好借住到了柳如烟男闺蜜的家里。看着照片里肥头大耳的男人，我几乎要笑出声了。柳如烟这个男闺蜜舔了柳如烟3年，早些年还坐过牢。我早就跟他说过那个男的心术不正，他痛骂我多管闲事，说我嫉妒他见不得他好，后来也就不再提了。现在他们聚在一起，
普通人都未必经得起诡异末世的考验，他们又会怎么样呢？实在是太期待了。现在诡异末世刚开始，气温已经明显降下来，不久以后这里将会一直保持0度，从此阴云蔽日，细雨霏霏，数年不曾升温。中元节这天，所有的诡异全部苏醒，百鬼夜行。前世诡异打破了爷爷奶奶的防线，冲上楼。柳如烟、林昭两个人为了自保，用菜刀把我片成一片一片，丢下31楼。在我的惨叫中，他们用我的血肉驯服了楼下徘徊的鬼新娘。但据我所知，鬼新娘是少见的高等级厉鬼，就连爷爷奶奶都不是她的对手。如果我把她收服呢？自从诡异末世降临几天后，柳如烟的戾气也消散了。最新的微信消息是。